知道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们。我终于知道我以前有多烦，我实在是太烦人了。我再也不说那么多废话了。双佳，来，今天是你的生辰，许个愿吧。好，我希望……好了，洗好了，吃饭。哎，海棠姐，快来吃饭，快来正好。姐妹们，你们猜我在老三屋门口听见了什么？什么？他跟太医说他乱吃药，怀疑自己患有隐疾，生不出孩子。这是哪个神医开的药方啊？这不是行善积德吗？就是，我们就应该给他送块牌匾，牌匾上就写4个大字儿：妙手绝算。这不报应吗？我记得去年他还给我买生辰礼，结果一上街全给忘了，给自己买块玉。哎，我生辰，他给自己买玉。他每次遇到一个新的人，姐妹们，我给你们学一下啊。姑娘，你是我心尖上的人。姐妹们，结果呢？他那个心呀，就是榴莲，心上全是尖儿，尖儿上全是人。全是人呐，啊！继续吃，都吃好喝好啊。白露，你这面是不是有点淡呀？要放点调料。没有啊，我觉得挺好的。多放点。我这正好有一点儿。放。放啊！来，我给你放。你这是做什么？这是……闭嘴！告诉我这是什么？啊？这是什么呀？弟子。换班，你们真有主意啊！每天变着法儿的骗我，为什么呀？啊？为什么？别人也就罢了，白露来，你告诉我，我对你那么温柔，那么体贴，你为什么不肯怀我的孩子？我每年都给你供生辰，难道你不开心吗？难道我对你还不够好吗？别吃了！告诉我，到底为什么，露露？我告诉你，老子叫双降。
想来我之前是对你们太好，太纵容你们，才会走到今天这个地步。如此看来，我不得不动用家法，好让你们知道，在这个府里，到底谁说了算。来人！你现在回国还来得及。我就问你们怕不怕？给我打，打到他们认错为止。我问你，你到底认不认错？你要打就打吧！你住手！海棠姐，海棠姐，李薇，你来干什么？三少主，与你成亲、做你正夫人的人，是当初新川主亲自选定的。你要是打了他，岂不是忤逆主上？好，我不打他，其他人都是我自己带回来的，与主上没有关系吧？三少主，新川主希望各位少主治家有方，力求和睦。三少主刚在墨川立了功，有了些机遇。若这些消息传到新川主耳里，好好的奖赏变成了责罚，这又是何必呢？姨姥姥，这好，他们一个个都是祖宗，我打不得行吗？可你们摸着良心说，当初要不是我好心好意把你们接回来，你们现在在哪儿？没准连小命都没有了。我把你们带到府里，好吃好喝的供着，你们还有哪点不满意？三少主，你是救过我们不假，这份大恩大德我们没齿难忘。但是，你带我们回来，你问过我们的意愿吗？你花言巧语把我们一个个的骗回来。就比如我，你说你一生一世只爱我一个，可结果呢？我进来之后发现是一个又一个，是你先骗了我们的。我那不是骗，你就是为了自己的一己之私，高兴的时候就哄2天，不高兴的时候就晾在一边，再找新的。就是呀，这叫什么好日子呀？别人家儿子可不是这样的，你可不把我们当人看。就是，你别把我们当人看。我怎么没把你们当人看呀？我做的这些都是为你们好，可你们却到了今天这个局面。是少主，你是一个心存善意的好人，你不如放我们走，我欠你的钱，会想办法还上。外面的日子虽然苦，但至少是自由的。我从来没有想过让你们还我钱，你心里有什么委屈，你跟我说。说又有什么用？我倒是说了，结果你说我头脑有问题，还让药师给我开了一堆药，让我把药当饭吃。对，说到吃饭，我们稍微吃胖点，你就要罚我们。之前你就是罚夫人不准吃喝，你都把她饿晕过去了。我之前做的或许有些过分，那也是因为我把你们都放在心上，我希望你们越来越好嘛。放在心上的人也太多了吧？就是。好，既然我怎么做，你们都不满意，那从今日起，我就断了你们所有人的乐器。我要让你们明白，我以前对你们到底有多好。那就更没有留下去的必要了。对，是的，早就明白了。这样的日子我早就过不下去了，我今天就要走。走。你今天出了这个门，明天在外面就得饿死。你走，也给我瞧瞧。走啊！站住！你俩站住，都别走。走。哎，我就不要在这待着了。哎，你站住，站住！哎，你们干嘛？海棠，海棠，你劝劝他们。你姥姥，你姥姥，海棠，海棠，董海棠！
我去看看他们是不是真的走了。扎了手，还好吗？赶紧多上点药。你手没事吧？我也没事。还好吧？没事。你还好吧？还好。东西都收拾好了，收拾好了。我的没事，你的呢？我也没事了。姐妹们，大家都收拾好了，我们别再犹豫了。这种日子坚决不能再过了。就算以后露宿街头没有钱了，我们也不能再在这个府上多待一刻了。没错，就是。海棠姐，你跟我们一起走吧。对呀，海棠，一起走吧，一起走吧，一块儿走吧。你们都是那死老三带回来的，没名没分，走就走了。可我不行啊，我要是一走了之，自己倒是痛快了，会牵连到我苍川老家的人。哎，你们就别担心我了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三少主夫人，他能把我怎么样？只是你们离开之后要怎么办啊？谁会收留你们啊？未必要别人收留，用自己的脚也能走出一条路来。我和李薇商量过了，只要大家愿意，我们可以一同出资，谈下1斤14金银。大家苦于生计，没有着落，只要有了立身之本，就可以天高海阔，来去自由。白鹿霜降，你们这么会说话，可以去揽客啊。小满大叔，你们俩都卖过艺，也务过功，既然这样的话，不如大家一起合伙开个酒楼，可以赚钱，也有落脚之处，两全其美。这个是这么好啊！这个想法倒是好，可是我从未听闻新川有女子跑生意，这应该会很难办吧？是啊，没听说过这个。是，但思来想去，女子行商不合规矩，我们也只听别人说过，从未有见过明确禁止的官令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就说明我们是有路可行的。做生意嘛，男女都一样，只是女子行商，也就是被闲人多说几句闲话，又有何惧呢？说的对呀，就是啊。反正生活呀，从来都不容易，不如为了自己拼一把。对，拼一把，赞成。那我们开店都卖什么呀？我们就开馆子，让人们来喝茶、打马吊。我娘教过我剪纸，我们可以卖穿花，还可以开果子铺。哎，这么抢我主意呢？我先说的。其实我觉得大家可以开一家汇集九川美食的酒楼，大家做自己的家乡菜，这样肯定能赚钱。对，是啊，对呀，这个可以啊，太好了，对，就是啊，太好了。西燕，去拿酒。霜降人走了，但他酿的酒还在，都拿来，我要全给他喝了。霜降姑娘不会酿酒，酒是白鹿姑娘做的。不管他谁做的，拿来去。白鹿姑娘走的时候找了5辆驴车，把酒全拉走了。你怎么就不拦着点呢？那也是我花钱买的酒曲啊，他们凭什么拿走啊？啊，你说他们身上哪一样东西是他们自己买的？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不都是我买的吗？他们居然还把酒都拉走，过分！话也不能那么说。那怎么说？你是不是对我也有些不满？我看他们平时挺机灵的，没事。西燕，你有什么不满，现在你就跟我说说。小人不敢。你现在敞开了说，啊，说出来，我绝不怪你。那我可说了。哎呀，不要磨磨唧唧，说出来。
你想啊，这姑娘们哪有白吃白做的？这府内大小事务都是由他们操持的，哈。哎，你三少主领回来一个就算完了，可是姑娘们住哪儿？一天吃几两银子的东西，穿戴又是多少？满院子20几号人，就打一人配1个丫鬟来算，得就得40几号人吧。吃穿住行哪一样不得精打细算？哎，你想过这些问题吗？你没想过，你天天就知道吃喝玩乐。你来啊！你胆子真够大的，少主，你什么都敢说，你眼里到底有没有我？他们做的这些，不都是我花的钱吗？是啊，我不就多找了几个吗？可谁不这样呢？啊，我也是个凡人啊！对，他们一生气就全都走了，我倒要看看他们离开我以后到底能过得有多好。给我站那儿，晕了！少主，他们现在过得还真挺好的，听说都快把团圆酒楼给盘下来了。团圆酒楼啊，那么大个酒楼，他们几个人怎么做呀？行，他们以为是个人就能做生意是吧？他们胡闹！这杯子啊，看着脆，实际还挺结实，还真像夫人和节气姑娘呢。哎呀，想不到今日鄙人竟被周掌柜说服，当真同几位夫人聊起了生意。嘿嘿，此举虽然冒险，但值得一试。没准这家店日后就能成为这新专城的独一家呀！是第一家，但绝不是独一家。蒋老板高瞻远瞩，不以男女论英雄，日后必能成大事。哎，过奖了。诸位夫人，你们谁来盖这个印？有钱一起挣，有事儿一起做，这印自然也得一起盖。对，姐妹们快来，以后啊，这可就是咱们9个人的店了。来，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过来搭把手啊！哎，右边点儿。哎，正合适。哎，我看看啊。哎呀，正合适。收拾东西，赶紧收拾东西去啊！这么多东西还没收拾好呢。今日是我们九川美食会开业大吉，诸位有钱的捧个钱场，没钱的捧个人场，欢迎来到我们九川美食会一观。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啊！哎呦，您来了。是啊，这人少，这人少，别的店就是不一样啊。哎，这可比原先的团圆楼好看多了啊！不错不错，这看来是出自妇人之手啊，好看多了。让你们东家出来碰个面，要真是个女子，这也太有伤风化了。出来，这女子怎么能开酒楼呢？各位，我知道各位好奇我们九川美食会的底细，我们东家早晚都会露面的。既然各位今天已经来到本店，那何不先看一下我们九川美食会的菜品呢？我是丹川的，没想到在新川还能看到这么全的丹川菜呀！哦哟，厨子里有苍山人吗？风干牛肉夹饼，这么地道的菜都有啊！懂行了。诸位，这济川的菌菇锅看着很特别啊！各位，我们1楼、2楼都备有多间厢房，都是按照各川特色布置。各位若想吃家乡菜品，领略他乡风情，尽可在此处取号点单哦。排队取号，都有啊！排队排好队。这么多人，要是排
排不上号怎么办？是。哎，散台就座的客人呢，我们都有按照各川定制的碗筷。如果没有排到相房号的，我们还会再免费赠予单川纯粮好酒1壶。这不错，好，大家排队，都有号啊！这么多人来啊！都在传这是女子经营的酒楼，想来一探究竟的人多了去了。要趁这几日抓住大家的胃，这酒楼也就成了。户政司办案。三少主，有人举发，九川美食会明面上是酒楼，实则是东家在暗中行有伤风化之事。今日户政司要肃清风气，必须彻查。官爷，本店是实实在在本分经营啊。今天是刚刚开业，还望官爷您多多包涵。您是大人有大量。等什么？难道要让他这样胡闹吗？不是现在下去，就等于承认这酒楼是我们开的了。真的要如此吗？有人举发，户政司就得查，给我搜！不可如此啊，官爷！官爷，谁来九川美食会用餐，就是意图行有伤风化之事。这酒楼是我们大家的，不是出了事儿，我们一同承担。走。你们可清楚，这间酒楼的东家可是什么？官爷，放手！住手！新川律法里头可没有哪条准你对无辜宾客动手。这位官爷想必没有户政司签发的公文吧？但您却敢带着这么多公差上门，妨碍我们生意，莫非新川的规矩与我们金川不同？都说九川美食会的东家是女子，看来这并不是谣言啊！你们举个女子明目张胆的做生意，那就是有伤风化。我今天非得怎样？律法可说了，女子不得做生意。如今您倒是大过律法了。你竟然这么对我！你知不知道你是我的？在这经营的几位女子都是正经人，堂堂正正的做生意。来这的客人不知道东家是什么身份，若有人觉得我们丢人，也是丢的我们自己的脸面，与旁人无关。没有公文，擅自大人搜查，我们就不举发您了。那各退一步，您大人有大量，就容我们这些小女子在这儿做些小本生意，如何？感谢各位官爷检查监督。今日闹了这一出，还请诸位宾客海涵。也正如诸位所见。这九川美食会的东家，确实是我们几位女子。也请诸位看看，我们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？我们头上没有犄角，也不是青面獠牙，我们只是与众多男东家一样，有2只手，干该干的活儿，1双脚。走要走的路，没错，我们做的菜并没有毒，我们做生意也不丢脸，进了我们开的店，也不会多收你们的钱。女子行商本就艰难，这不就是有那好事之人污蔑我们不当经营，好在官差当即就来搜查，还我们清白。
有劳户正司为我们九川美食会证明，还请几位上新川上房休息休息。也烦请这位官爷上楼一趟，楼上那位东家与你有话要说。你们几个在这儿等着。哎，几位官爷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今日有了诸位的雅兴，今日酒菜一律半价。各位请，里面请。东海堂，三少主，我们对外没有说出自己的身份，就是不想沾光。当然，就算是丢人，也丢不到您的头上。来这吃饭的都是小老百姓，就当你是个官儿，认不出你尊贵的少主身份。我们也没拆穿你，也算是仁至义尽了吧？你什么你？我们行得端，坐得正，还请三少主不要再来惹事，污蔑我们。东海堂，你竟然这么对我说话，你知不知道你的还是我的夫人？你们以前可都是靠我养着的，你这么对我干什么？啊，你还我钱吗？数额你自己填，我们如实归还。你竟然这么对我！欢迎诸位光临九川美食大会，请多指教。九川美食大会开业酬宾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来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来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啊！摆明抢生意。来，里边请。哎呀，这个死老三，这几日没动静，我以为他想开了呢，没想到他来这一套啊！这个死老三是不是炮仗转世啊？怎么战不怕呀？什么？战不怕？哎呦，我这就要去骂他。省省力气吧，明日还有一场鏖战呢。哎呀，是啊，他明天肯定还得作妖。若他们上门挑衅，不用理会，按我的计划做就行。各位注意了，我们九川美食大会就在对面，诚聘掌柜、伙计，不论这里给你们多少月钱，我都加一成。嫌少是吧？啊，那就加2成。什么情况？加3成，3成。这样，只要你们不在这里做工，啊，我倒贴钱，多少都行。别丢人了，我们的人你是撬不走的。不怕告诉你，他们都有轮休，职业也是另算钱，是外头给不到的好处。
更何况这里是女子开的酒楼，一旦经营不善，我们会沦为笑柄。所以我们只许成功，不会失败，这对他们来说更是一份保障。而你开酒楼不过是一时兴起，还想效仿我们，傻子才会丢了饭碗跟你走。我开酒楼，就是要你们沦为笑柄，让你们知道外头有多难，你才知道我有多好。你现在就像是个孩子在这胡闹，你出了这么多昏招，你以为开酒楼容易？我做生意多少年，你做生意多少年，啊？你还能有我懂？是啊，你做生意的年头长，那又有何用？你但凡冷静一点，就不会在这做这么荒唐又浪费时间的事。你不过就是气不过我们离开你，你现在受的气，还不及我们的一半。你虽然也不是什么恶人，但是在你身边的那几年，我们也是难熬到了极点。你不好，你还反过来说我，是你们对不起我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问你：你这瞎了眼的自信，到底从何而来？你等着，你会输得很惨，很惨。九川美食会酬宾，每样菜减3文。九川美食大会大酬宾，每样菜减5文。九川美食会大酬宾，每样菜减7文。每样菜减9文。每样菜减11文。每样菜减13文。减15文。17文。19文。九川美食大会大酬宾，不管对面每样菜多少钱，我都比他们便宜1半。这就放弃了吗？啊！你等着吧，都来我这儿了吧？等着吧你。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客官，你别走啊！你对面可比你们便宜。元英，客人都去那边了。无碍。三少主现在菜品定价已远低于成本价，他要么亏本，要么下调成本，前者难以维系，后者根本保证不了口味。那我们现在要把菜品恢复原价吗？不用。李威草拟了一份新菜单子，我们试过之后确定上新方案，就会比三少主先行一步。这次就当本姨姥姥给小辈一个教训了。客人一是喜新厌旧，二是不肯吃亏。若还是以前一样的菜品，一样的价格，他们肯定觉得无趣，就不感兴趣了。若是有了新的菜品，而且价格要比之前便宜一些，那他们肯定感兴趣。做生意不是让客人吃亏，而是让客人觉得自己占了便宜。话倒是这么说，可是这些不像是人吃的东西啊。这道菜是代川与苍川的融合菜品，烧饼加臭豆腐。这道是代川与墨川的融合菜品，螺蛳粉烧酒臭豆腐。那道菜是银川与济川的融合菜品，醪糟红糖小圆子。这几个好像就那什么小圆子正常点儿。哎呀，你们动筷子试试嘛，挺好吃的。好，我来。味道真的不错哎。我尝尝这个，是还可以啊。圆圆，你尝尝。不用了，过有不食，是自制力。不过依小人之见哈，这几道菜的名字，什么螺蛳粉、烧酒、臭豆腐，客人一听就不想吃了嘛。要不然咱们换个名字试试。我们一定要想一个好名字。
本店隆重推出各川特色融合新菜品，还请诸君光临品鉴哦！排队点餐，排队点餐，哎，墨香4号天下英雄，哎，来，姑娘，我要山海一番。金香3号山海一番，谢谢老板。哎，姑娘。 给我层出不穷。墨香1号层出不穷。银川5号桌玉盘含糖自在逍遥好了。大川3号桌的餐花引路发家致富好啦。墨川2号的天下英雄层出不穷出菜啦。金川1号山海一番喜乐平安。 别走，别走，别走，两位，别走，这样我降价还不行吗？你们降价以后，菜的口味都变差了，这也太难吃了呀！你别扯我袖子，松开，松开！融合菜，来吧，来尝一尝。你们胡闹什么？还搞什么融合菜？你这样就能把我的客人都抢走吗？你只会跟风，你的酒楼是开不久的。又不是我娘，你管不着。行了，海棠姐，别跟他说了，他说什么他也听不懂，他只会好心当成驴肝肺。白鹿，你是白鹿，我认得出你了。 哟，是吗？你都能认得出我来了，这不是最起码的尊重吗？怎么着，我现在还应该谢谢你是吗？我每天背你们的画像，我想努力的对你们好，可你们一个个的都背弃我，你们都把我当成敌人。鸭子飞了你知道追了，孩子大了你知道带了，你现在改了我就应该原谅过去吗？你们为什么这么恨我？我们不是恨你，我们只是想过自己的人生，是你不依不饶，胡搅蛮缠。 你不管护政司，成天在这瞎胡闹。新川主纵容你，认定你自幼丧母，他亲自抚养过你，颇有感情。可是人心反复，就是寻常父母子女，也是有分寸的才长久。更何况你还有那么多的兄弟。还有，九川菜这门生意情况很复杂，那么多人盯着呢，你不知道吗？复杂？我纵横商场这么多年，还能发生什么我算不到的事儿？ 岳侯爷到。 侯爷，舅侯爷，舅侯爷，新川夫人的嫡亲兄长早年封了万象侯的。落。舅侯爷，您怎么来了？ 三儿也在呢，正好，颁令吧。户政司敕令，九川美食会、九川美食大会当街摆类，不立方式，九川使者出入，目睹情状，更有伤风化，故2酒楼全移交户政司监管，万乡侯代行全责，一应事务，不得擅专。这女子开设酒楼，新川自古闻所未闻，更何况还听闻有九川使者时常出入此地，实为不妥。为长远计，本侯待户政司及嫡长主殿下协同管理。从即日起，你们及对面酒楼闭门谢客，先行整改。岳侯爷，我们一直按规向户政司缴纳税款，若是停业，只怕对户政司有损。此事金川郡主不必担心，本侯自有打算。从今往后，你们仍是酒楼的东家，但我是东家的东家。你带老五、老六家的3位去抄一下近日来酒楼用膳的九川外使名单，
是。你随我一同下楼去找一下老三。老三呐，都道是夫妇一体，一损俱损。你这当街与女子打擂弹劾的折子都快堆满户政司了。嫡长主觉着你实在是胡闹，只能是由我来出面了。都说不能让妇人抛头露面，幸亏这些女子还有分寸，没有公开自己的身份，只有几个知情人知道这同事是你的夫人，要不然还不知道闹成什么样呢。懂个屁！不是，我夫人姓董。啊，差不多啊。言归正传，这几日呢，我们户政司好好看了看。现在我就总结一下酒楼的经营情况，梳理一下未来的发展方向，继往开来，再创辉煌。这话怎么有点耳熟啊？穿越血与火的烟云，忆往昔沧海桑田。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呐。既然酒楼开在新川，就应以当地人的口味为主，而不应只是一味讨好区区几个外乡人。当然了，你们身为女子，自然不懂得这其中的道理。所以说，要用更优秀的决策人才。居然有人比老三还烦！不要靠近这个糟老头子，会变得不幸。总之，你们要有更高的眼界，更大的格局，走向更新、更好的将来。弄明白了，他就是想把我们恶心走，好让老二和他自己霸占这地方。你们在说话？你怎么听见了？我方才都说了，往后这酒楼就不要再招揽外乡人了，以新川为重。舅爷，既然你把大家都收编了，那就是一家人了。晚辈想从长远计，这里是九川美食总会，那不面向九川，那岂不就是？格局小点了吧？我在户政司多年，自然懂得这酒楼的经营之法，要以大局为重。哎，你还是太年轻了。来，我好好教教你啊。经营酒楼之道，无非就是细腻可怜。你要知道他们的口味和喜好是。他跟你说什么了？姓岳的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我知道我错了，我对不起你们。我终于知道我以前有多烦，我实在是太烦人了。我再也不说那么多废话了。我就不明白了，停业整顿，让我们抄这些日子来这吃饭的九川外使的名单，这就是影响酒楼的生意啊！对他有什么好处？这岳侯爷根本就不是来管生意的，分明是受了2少主的指派，冲着6少主来的。
岳侯爷并不重要，关键是二少主究竟想做什么。一动不如一静，且忍这一时，以观其变。写得如何呀？有气，还请自行消解。毕竟是嫡长主命我来协管酒楼。这几日往来的外乡客很多呀，一座新川酒楼竟然汇聚如此多的外乡客，像什么话呀？得知会伙计们，等酒楼重开之后，便不再接待外乡客了。侯爷此举怕是不妥吧？这酒楼设立之初，本就是为了让在新川工作的外乡人能有归属感。若是不再接待外乡客，开这酒楼有什么意义？此规矩即日施行，不得有异。侯爷虽奉命协管，但我们是酒楼的东家，有不合理之处，我们说句话还不成了？不同意？那好，你们就不用再管了，回家相夫教子，大家都方便。我户政司人才无数，随便调几个人过来，都能经营好这座酒楼。怕是息事宁人不了了。现在就得想个办法治他。父亲，你们这是要做什么？儿臣斗胆誓死弹劾户政司万乡侯岳侯，他妨碍九川美食会经营，罪行罄竹难书，儿子实在是不能容忍。父亲，户政司确实干涉过多，便是儿臣也不能不管了。二哥派万乡侯监管酒楼，可他真不干人事啊，完全忽略了做九川美食总会的初衷啊！还请父亲收回成命，只要岳侯爷不干涉酒楼经营，儿臣愿做牛做马，誓死效忠新川。就算收回儿臣全部半数家产也成。是了，父亲。哎呀，听起来是有些偏颇，可户政司协理酒楼，也是分内之事啊。六少主求见。宣。主上万安。你也是为老二的事儿来的吧？二哥什么事？二哥怎么了？你不知道吗？二哥老三。儿臣是想禀告有关新币一事。这新币虽非九川事务司之事，但是由儿臣提出的方案，也有意向九川流通。这如今户政司缺少人手，九川事务司责无旁贷。哎呀，但是让你插手户政司的事，分责不清。你若是有什么构想，尽管报呈。是。儿臣确有普及新币的想法，请主上过。唐六，你看他为什么不替我说两句啊？难道老二这么搞，对你的夫人、侧夫人就没有影响吗？不是你们哥俩那哄，我就不掺和了吧。再说您那大美食会也没少受嫡长主指点，你怎么还弹劾人家亲舅舅呢？这不合适。你点我。我这是知错就改，善莫大焉，不行吗？行，我这不是来了。哦，这办法好，你是要转移父亲的注意力，真正的正事来了，这酒楼就好办了。你小子可以啊，这么快就把这个奏折写出来了。父亲是父亲，但更是主上，肯定以大局为重。只是这时间短，奏折还是写潦草。挺好。三哥，这岳侯爷只是个幌子。嫡长主是不希望我跟外川来吗？你啊，别再被当枪使了。就是啊，三哥，我知道你只是气不过府中女眷出走，想在他们面前露脸才去捣乱的，是吗？说说吧，三哥，你太幼稚了。我知道，哎，知道就好，太年轻了。谁年轻？不是你们两个教育我，
我是你们三个，哎，你们俩什么时候配死我？主上，小人以为六少主虽奏的是新币的事儿，但说的还是弹劾。你很少插嘴这些。小人知错。起来吧。谢主上。กู知道老六是意有所指，不过这次老二属实过了。顾明护政司协管就是让他盯着，别出乱子。哼，他倒好。起初他认为老六会利用颍传拉拢外川，如今看来，也就是老二认为他有此心，故让旁人盯着。都未见他有什么出格之举。宴请的时候，也只是谈了一些九川事务司的公务，倒是比老二还可靠一些。主上看来已有打算。侯爷，菜已经备好了。其实，今日宴请侯爷，是想说，不如早日让酒楼开张。一直封馆，原本的客人恐怕会留不住。侯爷受嫡长主之命协管酒楼，若是将好好的铺子弄得关了张，也怕是不合适。上等普洱，侯爷笑纳。其实，侯爷近日的教导，我们都听进去了。只是这酒楼再关下去，怕是我们谁都捞不到好处。侯爷在户政司任职，应该知道我们行商缴纳的税银不少。如若再关门歇客，贵司的亏空多少，侯爷心里应当清楚。为长远计，推行商道，大利民生，这一点侯爷心里明白。如今酒楼已整肃多日，若再关下去，我想主上亦不会乐见。是该开张了。但是本侯有个想法，待得酒楼重新整改之后再行开业。这些日子，你们就在家中想想菜色，不必前来应访了。侯爷，这是我们开的酒楼。正因为是你们开的酒楼。有几个客人是真心实意前来吃饭的呀？啊，这么些个女子在酒楼里头迎来送往，都成什么了？知道外头人都说成什么样了吗？传话的人嘴巴不干净，难道还要怪罪受累之人吗？那外人怎么不盯着别人，专盯你们呢？天天抛头露面，说白念了呀！侯爷明鉴，我们不是不知道流言，是不能在意。只要做事儿，就肯定会有人非议。如若只在乎他人眼光，那必定一事无成。即便是流言，能有人好奇酒楼是何模样，也算是争取客源。能不能留住顾客，才是我们的本事。老五、老六纵容你们，
但本侯不能不为新川的脸面着想，就这么定了。岳侯爷，新川主旨意，酒楼不再由户政司监管，可重新开业。主上旨意。新川主是何用意？岳侯爷难道还不清楚？无论是方式改革、推行货币，还是让女子外出营生，这都是为了新川的将来。我知道侯爷对女子行商颇有成见，但这酒楼在他们手中经营，却比从前好上数倍。由此看来，你我肩上能担的，他们同样也可以。停业以来，户政司已经损失了1426两水米。侯爷再这么闹下去，这方式改革可如何进行？我身为九川事务司协理，按律可就此事弹劾侯爷刚愎自用，滥怠公务。放肆！你一个小辈，竟敢如此以下犯上！救侯爷息怒，救侯爷息怒。这老六说的不无道理。这段时间您打着户政司的旗号这么闹，连累的不只是咱们这2家小商铺，外头行商的也跟着受牵连。他们就怕户政司下一个收编的是他们自己，所以父亲才下旨让您别管了。我不管可以，但是你要向我赔礼道歉。我素知你平日里半杯酒都喝不下，但是你这目无尊长之事，总该有些自觉吧？晚辈方才出言不逊，还请见谅。你若真是想向我敬酒，总该要有些诚意吧？我替老六管。岳侯爷在朝上能说得上话，这口气得让他出了，要不然日后隔三差五的找茬，更是麻烦。老六心里深知这一点，也不太侯爷，六少主有未及，喝不得酒，不如我来。你未经允准，擅越你夫君与我谈话，我是可以让内务厅惩戒于你的。岳侯爷大人大量。哼！可以。水来了，侧夫人。多让人心疼啊！其他少主15、16岁的时候啊，主上就会带着他们见客，也算锻炼了酒量。咱们少主呢，爹不疼娘不爱的，所以这酒量也就……侧夫人，
咱们少主心里多有数啊，他准是知道今天这就躲不过去，还不是为了您出头吗？换个耙子。以前这些活都是我干，如今呐，我可就交给您了。啊，那个我去厨房，吩咐他们熬点醒酒汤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多谢。哎呀。你要是想看清了，你就去看。二哥可以欺负我，但我不会让他欺负你的。你不会让他欺负我。谢谢你，以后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的。